我一定要得到你，得不到你我就偷，偷不到你我就抢，抢不到就放月老。那你的人，我就要得到你的心，得不到你的心，我就要得到你的人，我不管，还是我来呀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把我搞到手了，就不珍惜了是不是？发条消息半天也不回，你个人在里像智障子，是很容易失去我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我们一起去喝酒啊，各带各的女朋友，不然你每次喝醉了以后就摸我女朋友的手啊。不是哥哥我小气啊，娶个媳妇不容易，几十万彩礼我全部都是借的，现在我都还不起啊。等我还完了彩礼啊，差不多也就是九十几了，到那个时候你若还在喘息，我就把它送给你呀、啊。我喜欢你，要是你不跟我谈恋爱的话，我就把你名字写我裤子上，放屁崩少你。哎呦我的妈！冰冷的风雨刺痛我的心，哎呦你呀你没良心，气得像金针虫，我心也被带走，风雨依然滴滴落。问问谁能比我更美，美到嫦娥看了流眼泪。哎呀，牡丹和玫瑰形容不了我的美，多少帅哥都为我心碎。其实美不美我都无所谓，天生丽质我好累，日日憔悴夜夜难寐，就怕男人看那个命苦，看那个倒霉，娶了你这个活张飞。哎呦我的妈！只要你不走，我封你为王后。真的？真的。你统领后宫，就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看谁也敢欺负你。要是他们不服呢？谁要是不服，依法严惩。哎呦我的妈！想把天上的星星都给你摘下，可是星星太大，不知道该放哪儿。哥哥你有这份心，妹妹知足了，妹妹不是傻瓜，听这话知道假。喂，你过来呀！干啥呀？来娶我呀！哦，我没房。我有。我没车。我有。我有病。我也有。